这个睡眠不好啊，一个呢就是我们有虚，气血不足不能荣养；一个呢就是我们有热有痰；第三个呢就是我们胃不行，胃胀你也睡不着。睡眠咋样？睡眠不好。梦多吗？现在？是。这个失眠多长时间了？失眠没有半年。睡眠是不是感觉入睡困难？醒了以后睡不好了，再睡就比较难。对，梦是稍微多一点，然后还记不住，明显感觉记忆力不好，因为我一直就是血压低啊，尤其今年夏天，50多、80多，然后头晕。这个睡眠不好啊，一个呢就是我们有虚，气血不足不能荣养；一个呢就是我们有热有痰；第三个呢就是我们胃不行，胃胀你也睡不着。对，我还有个问题就是咳嗽，我这咳嗽实际上持续能有个1年多2年那样吧，但是始终也查不出来究竟是什么原因引起的。怎么个咳嗽法？说说。干咳。就是干咳没痰。没有痰。你感觉这个咳嗽是从嗓眼这个咳出来的，还是肺咳出来的？反正就是上半部分没有痰。咳嗽呢，中医说肺湿宣发，气冲身门而引起咳嗽。这个五脏六腑皆能令人咳，但是其病位在肺，那我们就宣肺止咳。这时候呢，宣肺又止咳呢，我们用降气，因为它不宣发而冲声门而咳嗽，就是降气就能止咳。像你这个咳嗽呢，血压低是吧？或者脾虚，不能培土生金，而精气不利，就不能速降，它宣发太过引起的咳。像治疗你这个呢，加一点桔梗啊或者紫苑都可以，就能解决你这个咳嗽。太多了，没啥毛病啊，都是一个气质性的，没什么问题。